现在是夜里1:52，起来呀！太晚了呢。哎呀，快快快，饿不饿？有一点。说好姐带你出去就带你出去吃，快点起来！在哪？嗯，啊，那我起来了。弄弄烟，姥姥就抱到阿玛那屋了。赶紧换衣服走，公主请下车。说句实话，晚上面溜出来真不容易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放下一切工作，放下孩子，出来吃。春喜自从感冒已经10来天没吃辣了，把他憋坏了。今天就让他吃顿火锅。还是你等我，我点菜了哈。多点一点。好。点爆辣的。这个是正常人挑的尾碟，这个是春喜挑的尾碟，爆辣。10天没吃辣椒了呢。别长痘哈，我跟你讲，不会长痘的，放心好了。我来下菜了哈，这个是辣牛肉，你的最爱。只要跟辣有关的，你都喜欢吃，是不是？对。我下次给你弄点芥末，那个辣。芥末不好吃。一样啊，不一样。我感觉芥末比辣椒好吃。啊，辣椒好吃，芥末不好吃。看这个锅底好过瘾啊！这个锅底都是特辣的。哇。吃吧吃吧，不是谁半夜都可以吃上火锅的哈。是的，长肉别怪我。没事，这给你。哎呀，我吃不辣的。家人们谁懂啊？真的好过瘾啊！你这个有点，有没有罪恶感？大半夜吃这个？没有。看着都辣。好吃，满足啊。嗯，要不要来一点？我不吃，我不吃，那太辣了。小肥羊，再给你涮一点，赶紧吃肉哈。那我直流鼻涕了。多吃点。看你的尾碟，我觉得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。麻酱直接蘸着就挺好吃的。不好吃啊，一点都不辣。太辣吃上火不好啊。天哪！我连一点辣椒没加。你为什么要来吃火锅？这不陪你的吗？你要不来，那我就吃点别的也行。干杯！2人世界快乐！在一起7年了，每天跟初恋一样，跟刚谈恋爱一样。别人都说我们是生完孩子之后继续谈恋爱。对。多来一点肉，你看你都瘦了都。我都快吃饱了。没事没事，多吃一点。是啥？好不容易出来这一趟，错过这村没这店了哈。好了好了，够了够了，你也吃点。来，吃饱了，喝足了，现在回家。好的。感觉最起码要重1-2斤。你吃的最多啊，肉吃的最多，你吃的。没事，胖了也好看，是吧？